2023中葡及大湾区广电视听产业合作论坛9月13日上午于中葡综合体举行。一众来自粤港澳大湾区及葡语系国家的传媒与视听产业代表出席，共同探讨广电视听产业的现况与发展机遇。广播电视和网络视听行业呢，具有信息传播、人文交流的独特优势。我们的交流合作不仅是中葡交流合作的重要组成部分，也为促进中葡的经贸合作和民心相通、人文交流做出了我们不可替代的积极贡献。是次论坛包括专题发言及交流讨论环节，一众嘉宾在论坛现场分别发言。那我们当时办这个论坛的目的呢，主要就是想加强跟我们首先是大湾区粤港澳三地的媒体的这个融合合作，也通过澳门呢、这个中葡的这个平台的这个优势，然后联动我们全球的这个葡语国家电视媒体的力量，然后加强这个我们就是电视媒体的间接合作。这样一个论坛呢，我觉得非常有意义，它给我们内地的媒体呢提供了一个具有国际化的这么一个国际交流的、进行国际传播的这样一个平台。我们在这个平台呢，我们学习了同行很多先进的一些经验，当然也把我们的一些做法呢也跟我们的同行做了一些介绍。是次论坛为视听中国濠江故事 K 葡语国家展映周的系列活动之一，旨在让业界代表一同探讨大视听全产业链高质量发展的最新成果与未来趋势，为中葡及大湾区广电视听产业的合作与发展贡献智慧及力量。